孩子近期感冒咳嗽不好的，可以试试这2款汤。这是一位老中医教给我的方法。第一款在炖盅里面放甘蔗、雪梨、冰糖和几粒枸杞。第二款还是甘蔗，再加点罗汉果、一点红枣，适量的清水没过食材，盖上盖子上气后蒸半个小时。用这个陶瓷瓦罐蒸出来的效果非常好，可以保留食材的营养，不容易流失。这样蒸出来的甘蔗汤味道鲜甜，大人小孩都喜欢喝。在家做饭的人一定要知道：一、豆腐放盐水里面煮2分钟，豆腐不碎又好吃。2、开水煮饭加白醋好处多，米饭软糯香甜。3、莲藕加白醋泡2分钟以后再下锅炒，不会变色。4、用盐水洗鱼，可以去除鱼腥味。5、炒菜切记要后放盐，锁住营养又少出汤。学会了赶紧试试吧。今夜还吹着风，想起你好温柔，有你的日子分外的轻松，也不是无影踪，只是想你太浓，怎么能无时无刻把你梦。爱的路上有你，我并不寂寞，你对我那么的好，这次真的不同，也许我可以好好。想吃烤鱼，不要再去饭店了，自己在家做，干净卫生又好吃，而且做法特别简单。将买来的烤鱼从背部切开，然后在两边改成花刀，撒点盐入个底味儿，来点葱姜水去腥，将里外涂抹均匀后腌制半个小时。水开后放入一些自己喜欢吃的蔬菜，烫熟后捞出，放入盘中垫底。锅中油温稍微高一点，再将鱼放入锅中，先不要动它，煎几分钟后轻轻晃动锅子，让鱼受热均匀。定型以后就不会脱皮粘锅了。将两面煎至金黄焦香后，把鱼盛出来，放在蔬菜上，锅中油热，放姜蒜辣椒炒出香味儿，然后放入一包烤鱼料，它有蒜香和香辣、藤椒3种口味。炒出酱香味后，放入1大碗清水，烧开以后直接倒入鱼上面，就可以边煮边吃了。这样做出来的香辣烤鱼简直太好吃了，真的是满屋飘香。一人后来过江南，烟雨锁惆怅。听得乌篷轻摇桨，心不知所向。划船箫鼓声声唱，戏曲断人肠。谁家墙头有美此芬芳？人间一场烟火，你曾盛开过，可惜人在心窝，从此孤独活。江南花已凋落，怎堪再斟酌？可怜良辰无多，情丝无人说。一场纸伞回头望，千年无一响。问君情丝有几张，难把风月亮。谁言杯酒醉他乡，红尘皆可望。凭栏书尽孤帆，泪两行。人间一场
见一场如果孩子想吃不辣的鱼香肉丝盖浇饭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学会以后就再也不想出去吃了。里脊肉切成丝，放点盐、料酒，一个蛋清，1勺淀粉抓匀，这样炒出来的肉丝比较滑嫩。热锅凉油，倒入肉丝翻炒至变色。鱼香肉丝要选这种咸香酸甜的，做出来一点不辣还好吃。放入配菜炒至断生即可。孩子说拌大米饭特别好吃，你也给孩子做起来吧。将鸡蛋淋入已洗净的大米中，这可是西餐厅里很多小朋友都爱吃的一道美食呢。而这种做法你想必是没见过的吧？首先把搅拌均匀的大米倒入电饭锅中，加入和平常煮饭一样多的水，然后扣上盖子将其煮熟。锅中油热后，倒入洋葱进行炒制，接着放入胡萝卜和土豆，还有新鲜的虾仁、西兰花，再加入清水，要没过食材哦。好吃的关键在于这个泰式咖喱块，其味道十分纯正，它自带椰子粉，无需再额外添加牛奶和椰浆了，而且配料表也很干净，零反式脂肪酸，小朋友们可以放心食用。盖上盖子炖煮10分钟，最后大火收汁，让汤汁变浓就行了。大家可以用眼睛感受一下，真的比西餐厅的还要香呢。这时候米饭也蒸熟了，要比白米饭更加营养美味。最后淋上做好的咖喱虾，孩子一口接一口，简直太好吃了。把山药放进火龙果里，出锅，瞬间变成年夜饭上桌桌必点的甜品——胭脂山药蜜，寓意花开富贵，好看又好吃。首先，把山药切成1厘米长的段，加点白醋，把它浸泡5分钟，这样蒸出来的山药不会发黑。一个红心对您而言只是举手之劳，对我而言就能让我开心一整天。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，非常的感谢。然后放入蒸锅，上气蒸12分钟。这时候把切好的火龙果倒入碗里，用勺子把它压碎，压得越碎越好。再倒入1瓶雪碧，然后再倒入山药，给它浸泡2小时，泡成这样就可以了。再用刀把山药切成厚一点的片，像我这样一层一层的摆成一个百花齐放的造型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桂花蜜酱，这个桂花酱很多甜品店都在用，1瓶可以做好几次，均匀的淋在山药上即可。这样做的胭脂山药蜜在酒店能卖到188，学会了赶紧收藏，年夜饭你也做起来吧，保准人人夸你是大厨。人老了一定要舍得吃。1. 每天2个鸡蛋，蛋白质好吸收。2. 每天来杯温牛奶，强壮骨骼，有助睡眠。3. 每天蒸块老南瓜，膳食纤维护肠道。4. 每天煮碗杂粮粥，燕麦小米养脾胃。5. 坚果当零食，补脑又方便。6. 红烧肉可以吃，脂肪也要适量。7. 海鲜不是奢侈品，营养全面，偶尔改善伙食。首先我们准备400克高筋面粉，用筷子在中间画一个洞，加入2个鸡蛋，大概110克左右，加入3克盐，可以增加面粉的筋性，再加2勺白糖，加4克酵母粉，搅拌均匀，再加入160克牛奶，搅拌成絮状，最后加入30克食用油，揉成面团，揉成像这种非常柔软的面团，然后盖上保鲜膜，放到冰箱里冷藏发酵1个晚上。我们再准备2个苹果，去皮，先切片，再切成小碎丁，装入碗中备用。锅中加50克白糖，30克清水，把糖水煮至焦糖色，像这样就可以。再加入15克食用油，然后把苹果也加进来，开大火把苹果水分炒干，
像这样就可以了。焦糖苹果馅儿就做好了，再把它盛出来放凉备用。这是发酵了1个晚上的面团，通过低温发酵，面筋已经形成了，延展性非常好，所以不用手揉出手套膜，也可以做出拉丝面包。再揉5分钟左右，排出里面的空气，然后把它搓成长条形，再分割成大小均匀的面剂子。取一个面剂子，揉一揉，整理成圆形。全部揉搓成圆形，再轻轻拍扁。包上我们做好的苹果馅儿，用虎口收拢法把它包起来，像这样就可以了。准备一个模具，抹上食用油，也可以用不锈钢盆。把小面包生胚放入模具中，进行2次发酵。发酵好后变得白白胖胖的。再准备一个蛋黄，上面刷一层蛋黄液，再撒一点黑芝麻点缀一下。然后盖上耐高温保鲜膜，放入蒸锅中，大火蒸45分钟，然后关火再焖5分钟。时间到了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哇，浓浓的苹果香味儿。再趁热脱模，我们掰开看一下，柔软又拉丝，颜色也非常漂亮，比烤出来的还要好吃。里面是香甜焦糖苹果馅儿，比外面买的面包还要好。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一下。喜欢吃糖醋鸡胸肉，你就像我这样做，酸酸甜甜，一口一个，太美味了。鸡胸肉切块，放入料酒、蛋黄、盐、胡椒粉，抓拌均匀，再放2勺淀粉，让每一块鸡胸肉都裹满淀粉。6成油温下锅炸，炸至金黄后捞出备用。起锅热油，好吃的关键就是放入这包糖醋汁儿，它还可以做糖醋大虾、糖醋茄子。熬至起泡后放入鸡胸肉、青豆，用大火翻炒均匀即可出锅食用。这样做的糖醋鸡胸肉酸甜可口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喜欢的朋友赶快做起来吧。家里来客人想吃烤肉，再也不用花钱去路边摊了。五花肉切成薄薄的厚片，加料酒去腥，2勺生抽，1勺淀粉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烧烤料，2勺烧烤料腌制10分钟。他家的烧烤料很有名，很多烧烤店都在用它，而且价格特别实惠。就是这个烧烤料，炒砖头它都好吃。平底锅刷油，摆上肉，煎至2面金黄。这个烤肉比外边的还要香，喜欢的赶紧收藏做起来吧。你知道冰箱里的肉可以放多长时间吗？1. 冰冻超过4个月的猪肉、牛羊肉，脂肪酸氧化生成的冰2全超3倍。2. 火锅肉卷冷冻超过5个月，补血效果下降 80%。3. 鸡鸭鹅冷冻超过6个月，厦门氏菌存活率回升。4. 冰冻超过3个月的带鱼，左岸超标 67%， 深海鱼的 DHA 流失1半。5. 虾日扇贝冷冻超过2个月，蛋白质变性有臭味。6. 水饺开封超过45天，菌落繁殖超标 4.5 倍，肉馅变味。酸甜可口的樱桃肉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其实做法非常简单，今天我就来分享一下。里脊肉切成2厘米大小的方块，加入盐、胡椒粉、料酒、蛋黄，用手抓拌均匀。抓匀后加2勺玉米淀粉，翻拌均匀，使每一块肉都能裹上一层淀粉糊。锅中油温烧至5成热时，下入肉丁，用小火炸至定型后捞出。
将油温升高后再复炸一遍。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手里有小红心的就给一个吧，谢谢您了。炸至这种外酥里嫩的时候，就可以控油捞出了。锅中留底油，倒入一包这种调好的糖醋汁儿。这个料汁儿还可以做糖醋排骨、糖醋鱼，都非常好吃。熬至起泡后，下入炸好的肉段，有条件的再放上几粒青豆，用大火翻炒均匀，就可以开吃了。酸甜美味的樱桃肉就做好了，喜欢的朋友赶快做给家人尝尝吧。每次吃泰国菜都舍不得点的大虾片，竟然在家就能做。他们用的就是这种真正含虾肉的虾片，放油锅里炸上10秒钟就可以了。还可以放空气炸锅，180度烤3分钟，做个无油版的，真是又酥又脆，而且有特别浓的虾肉咸味。这个就是只要吃上就停不下来。遥远的夜空，有一个弯弯的月亮，弯弯的月亮下面是那弯弯的小桥，小桥的旁边有一条弯弯的小船，弯弯的小船悠悠，是那童年的阿娇，阿娇摇着船，唱着那古老的歌谣，歌声随风飘啊，飘到我的脸上，脸上淌着泪，像那条弯弯的河水，弯弯的河水流啊，流进我的心上。我的心充满惆怅，不为那弯弯的月亮，只为那今天的村庄，还唱着过去的歌谣。故乡的月亮，你那弯弯的忧伤，穿透了我的胸膛。我像我这样为爱痴狂，想要问问你敢不敢，像你说过那样的爱我，像我这样为爱痴狂，
到底你会怎么想？准备300克糯米，用清水浸泡1个晚上。这是泡了1个晚上的糯米，体积变大。然后控干水分，打入2个鸡蛋，稍微搅拌一下，倒入料理机中。再加入350毫升清水，选择果汁键打成米浆。米浆要打得细一点，如果不够细可以再打一遍。再加入5克酵母，一点点白糖，充分搅拌均匀，搅拌至酵母溶解。再加入150克超细玉米面，150克普通面粉，用力搅拌。搅拌至没有干面粉，像这种粘稠的状态，然后盖上盖子，醒发至2倍大。再将胡萝卜切片，然后切成小丁。准备半个洋葱，也切成小丁备用。最后准备一块鸡胸肉，切成小丁。我们的面已经发好了，发好的面里面是丰富的蜂巢状，再把切好的配菜加进来，根据自己的口味加入适量的盐和胡椒粉调味，然后搅拌均匀，顺便给面糊排排气，然后盖一下，放入冰箱冷藏，2次醒发1夜，早上起来就可以直接用了。我们把面糊拿出来，然后热锅放油，直接倒入面糊，不需要搅动。面糊上面再撒点油，然后盖上盖子，选择馅饼模式，焖4分钟。4分钟之后再给它翻个面，然后盖上再焖3分钟。哇，好香啊，金黄色的。用铲子按压，立刻回弹不塌陷，说明已经熟了。为了食用方便，我们再给它切成小块，这样做出来的糯米饼外皮非常酥脆，里面还有一点软糯，还有一点松软，味道非常丰富。加了玉米面和面粉，还有蔬菜和肉，也是非常营养的。晚上把面糊调好，早上起来10分钟就能搞定早餐。好了，今天的美食就分享到这里，喜欢的朋友记得关注一下。您可要看好了，往滚烫的开水中打入几个鸡蛋，出锅瞬间就能做出孩子上学的营养早餐。这个做法90%的人都没有见过。首先锅中水烧开，然后把火关掉，碗中放少许水，打入1个顺产的鸡蛋，蛋壳先留起来备用，贴近水面，轻轻地滑入鸡蛋，这就是鸡蛋不散花的关键。不知不觉我已经连续分享了3000多道家常美食做法，最近一直都没得到您的小红心，实在是太惨了。今天这个视频您就帮忙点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吧，非常的感谢。不用开火，扣盖焖3分钟成型。碗中放盐、鸡精、少许生抽、1小勺猪油、葱花。汤鲜味美的关键就是这个生晒虾皮，它的配料表干净的只有虾，含钙量是纯牛奶的20倍，老人和孩子可以放心吃。平时用它煮个汤、炒个菜，放一勺，鲜味瞬间就提上去了。倒入开水搅拌均匀。荷包蛋定型后开小火再煮2分钟。这样做的荷包蛋，不管是给孩子当早餐还是给老公当宵夜，省时又方便，比点外卖的干净又放心。还没有吃过的家人们，一定要安排做起来试试。我是真的没想到，将火龙果放到大米中捏碎后做出来的，居然会是孩子们喜爱的大米新吃法。在很多西餐厅都是桌桌必点呢。把抓好的大米倒入电饭锅，水就跟平常煮饭放一样多，盖上盖子煮30分钟。在锅中倒入洋葱，将其炒出香味。每天都来分享一道懒人美食，您可以点赞并留下关注呀，这样下次想吃又不会做的时候，随时能把视频找出来。接着把切好的胡萝卜和土豆倒进去，还有孩子爱吃的虾仁，加入清水没过食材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自带椰子粉的咖喱块，不用再额外添加牛奶和椰浆了，而且配料表也很干净，是零反式脂肪酸，老人和孩子都可以放心吃。盖上盖子煮8分钟，最后放上西兰花，这样做出的咖喱虾仁比西餐厅的还要美味。米饭也煮好了，带着水果的清甜味道，把咖喱虾淋上去，用它来拌米饭，孩子吃的一口接一口，真是太满足了。
你可要看好了，把蒸熟的南瓜放进大米里，抓碎后，出锅后就是西餐厅人人必点的一道美食。饭店一份要卖88，我们自己在家做，成本只要几块钱。将米放入电饭煲，加入和平时煮饭时一样多的水，按煮饭键，起锅热油炒香洋葱，加入土豆、胡萝卜、大虾，把大虾翻炒至变色后放入西兰花，倒入适量的清水，加2块咖喱煮10分钟。咖喱就用这个椰香咖喱块，味道很纯正，里面添加了椰子粉，就不用再放牛奶或者椰浆了。配料非常干净，没有反式脂肪酸，把咖喱煮到这样浓稠就可以了，香喷喷的，味道很正宗。蒸好的米饭带有南瓜的清香，倒扣在盘子里，再淋入煮好的咖喱，让每一粒米饭都裹着浓浓的咖喱汤汁，真的是越吃越想吃。炖牛肉的时候千万不要乱放食材，一定要牢记3放2不放的诀窍，这样炖出来的牛肉才会汤鲜味美，肉嫩而不柴，越吃越想吃。今天我就把和一个80多岁的老厨师那里学的一个配方分享给你们，记得点赞收藏哦。在市场花了66买了2斤的牛肉，不知道你们那里卖多少呢？我们先把牛肉切成条，再切成大小均匀的块，然后放入大盆。这里要记住，炖牛肉的时候千万不要直接就焯水，不然的话腥味就会非常的重。先在牛肉里面加1把盐和1点白醋，接着倒入1大盆清水没过牛肉，因为淡盐水和白醋能够快速的渗透到牛肉里面去，能很好的把牛肉里面的血水给泡出来，还有软化肉质的作用。大家看一下，血水和杂质已经浸泡出来了，泡好以后再焯水，这样牛肉里面残留的血水才能够充分的释放出来。再倒入少许的高度白酒去腥增香，煮开后把血沫撇出来，再把肉捞出来清洗干净，一定要用温水来清洗，用冷水的话做出来的牛肉就会发柴发硬了。我每天都在用心教做菜，能不能给个免费的小红心鼓励一下？非常感谢。接着烧一大锅开水，再把牛肉放进去炖牛肉。第一不放料酒，因为料酒和牛肉一起煮的过程中会发酵，导致我们的牛肉发酸，而且汤啊做出来会很浑浊。第二不放大蒜，放了大蒜会有一股生蒜味，盖住了牛肉的香味。一放小茴香，小茴香能把牛肉里面原有的香味给激发出来。二放山楂，山楂能够软化牛肉的肉质，使牛肉更加软烂。三放白芷，白芷能够去腥增香，白芷、小茴香、山楂都在这个料包里了，里面含有10几种香料，都是大厨根据比例调配好的，配料表非常的干净。它就是炖牛羊肉的专用料包，牛肉汤做的香不香全靠它了。9块9就有一大包，里面还有5小包，不管你是炖牛羊肉还是做个卤菜，每次放上1小包，味道瞬间就上来了。扣上盖子，小火慢炖50分钟，再倒入白萝卜，继续炖个10分钟，非常的香，整个屋子都是牛肉的香味。调味就加盐、胡椒粉，最后撒点芹菜末和枸杞就可以了。这样炖的牛肉汤，汤鲜味美，肉质鲜嫩，营养非常的丰富。喜欢赶紧收藏做起来吧，既能大口吃肉，又能大口喝汤，真的太美味了。逢年过节的餐桌上，我都会做上这道芥末虾球，一口一个，味道真的太惊艳了。大虾去壳后开背去掉虾线，放入料酒、盐、胡椒粉、1勺淀粉，抓匀后腌制10分钟，油温烧至6成热，将虾仁一个一个下入锅中，炸1分钟后捞出，放入大碗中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蜂蜜芥末酱，它是大厨按照比例调制好的，香甜不辣，还带着芥末的香。把大虾裹满芥末酱，然后摆放在薯片上，这样做的芥末虾球搭配上薯片，香甜酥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蚝油，菜熟了才能放。味精，出锅时放。料酒，锅温度高时放。食盐，菜下锅时放。煮汤，盐最后才放。勾芡和味精一起放。陈醋，菜好了才能放。肉菜，快熟时放盐。煎鱼，油热时放盐。糖，炒菜中途放。煮大虾，冷水下锅更紧致。煮玉米，放盐更甜。煮鸡蛋，放醋不裂壳。煮面条，加油不粘连。煮米饭，加油更松软。煮饺子，加盐不破皮。炖莲藕，加醋不变黑。煮花生，加小苏打更入味。家里有孩子和老婆的，
您一定要学会这道芥末虾球，一口一个，味道真的太惊艳了。大虾去壳后开背，去掉虾线，放入料酒、精盐、胡椒粉、1勺淀粉，抓匀后腌制10分钟，油温5成热，一个一个下锅，速炸1分钟，捞出放入大碗中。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蜂蜜芥末酱，它是大厨按照比例调制好的，香甜不辣，还带着芥末的香。把大虾裹满芥末酱，然后摆放在薯片上，这样做的芥末虾球搭配上薯片，香甜酥脆，真的太好吃了。山药是对肠胃非常友好的食材，用它做出来的早餐饼，大人小孩都爱吃。100克铁棍山药上锅蒸熟，趁热压成泥，加1个鸡蛋，100毫升牛奶，50克面粉，充分搅拌均匀。锅里刷油，倒入面糊，撒点芝麻更香。最小火多翻几次面，煎熟即可。鸡蛋液淋入大米中，给它搅一搅，出锅就是一道火爆西餐厅的经典美食。首先把搅拌均匀的大米倒进电饭煲中，倒入平时煮饭的水，扣盖按煮饭键煮30分钟。油热，倒入洋葱给它炒出香味，再放胡萝卜、土豆、包好的虾仁、西兰花，加入没过食材的清水。这道菜好吃的关键就是这个泰式咖喱块，味道特别纯正，它自带椰子粉，不用再加牛奶和椰浆了。配料表非常干净，零反式脂肪酸，老人小孩都可以放心吃。扣盖炖10分钟，收浓汤汁就好了。比西餐厅大厨做的味道都还好吃。这时候米饭也蒸熟了，比白米饭更加营养美味。随便给它倒扣在碗里，再淋上做好的咖喱虾，一道营养美味的咖喱虾仁盖饭就做好了。拌着大米饭，孩子一口接一口，好吃到停不下来。